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开始探测一下拿寻龙尺，探测一下这个太上老君的能量。如果是正能量的话呢，我们先用一把来测试。现在转到我这个位置，转到我寻龙尺的位置。寻龙尺，请探测太上老君的能量。如果正能量往左偏，如果负能量往右偏，如果没有能量，中间维持不动。现在我们开始测试。开到我寻龙尺没？开了。好，请寻龙尺回归本位。一般本位的话都是在正前方。好，谢谢。可以了。我们现在用两把交叉，用老外的方式去测试。如果是正能量交叉，负能量打开，没有能量，中间维持不动。我们现在开始。首先使用寻龙尺一定要拿平衡。现在开始测试。如果正能量请交叉，如果负能量请打开。现在开始测试。是交叉的。好，谢谢。OK，OK，Thank you。